欢迎来到美良的冥想时间。接下来，请为自己留出一段完全属于你的时间。放下外界的一切，让身体找到一个舒适的位置，坐下或是平躺，轻轻闭上眼睛。想象你的身体像一片羽毛，轻轻地、缓慢地飘落在大地上。现在，请你深吸一口气，感受胸腔与腹部的起伏，让气流在身体里流动，然后缓缓吐出。把身上的杂念与一切负面情绪随着呼气释放出去。随着每一次呼吸，你将慢慢穿越日常的喧嚣，进入一个带有幻想色彩的内在世界。在想象中，你站在一片被白雾轻轻包裹着的森林边缘。这片森林安静、柔和，带着淡淡的微光，仿佛是你心中一个未被打扰的空间。你踏入森林，踩在柔软的苔藓上，土地松软，每一步都让你的心灵更加安静。耳边传来风吹过树叶的低语，清凉又舒适，像是某种古老的语言，在耳边温柔地唤醒你内在的直觉。你继续沿着小路向前走，穿过白色的雾气，你闻到了植物和花草的气息。头顶传来阵阵鸟鸣声，此刻你感到内心的平静与喜悦，这是你与森林之间的默契。随着太阳慢慢升起，雾气开始散了，你仿佛看见前方出现了一座石阶，蜿蜒而上，通往一座古老的神殿。你觉得它是怎样的呢？无关宗教，它只是你内心的映射。这座神殿代表着你内心的智慧与力量，是你心灵的居所。你慢慢走向石阶，
一步一步走向神殿。这里宽阔空灵，中央有一汪水池，水面如镜子一般，映照出你此时此刻真实的内在世界。那么，当你卸下所有的社交面具，真正的你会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水面轻轻泛起微光，一束光从神殿穹顶缓缓落下，它温柔地落在你的身上。你感受到这光带来的温暖、清澈、晶莹的能量，它流进你身体里的每一个细胞，让它们变得充盈、鲜活。它滋养着你的身体与灵魂。你站在光中，让光温暖你的每一寸肌肤，抚慰你的每一根神经，直到整个你都被这束光包裹。那感觉就像是被爱、被理解、被完全接纳。你感到喜悦，同时彻底的舒展。你无需刻意去改变，因为你只是存在着，就已经很好了。
当太阳渐渐西沉，天空染上粉色的光，你知道是时候离开这里了。你缓缓地走下石阶，再次穿过森林的小路。傍晚的阳光透过树梢洒落，你的身体更加轻盈，你的内在更加安定。请记得，你可以在任何时候再一次回到这里，与真实的自己不期而遇。现在，请你将意识慢慢地拉回身体，轻轻舒展你的手指、脚趾。你可以缓缓地睁开眼睛，也可以再静静停留片刻。当你准备好时，请带着这份清明、柔和与力量，继续你的一天。愿你把这份宁静带入生活的每一个瞬间。感谢来到美良的冥想时间，期待与你在下一次的冥想旅程中相遇。